可以让健美运动员和健身爱好者闻风丧胆的事情，估计也就是练腿了。有没有不同意见的评论区？今天我们来看一下1999年小冰箱卡特的腿部训练。第一个动作，哑铃的俯卧腿弯举，主要用来刺激腘绳肌，非常老派的一个动作，现在已经很少见了。你看这钻石小腿都分瓣了，感觉在现在的健美运动员中很少能见到这么漂亮的小腿。动作在老婆的辅助下全程缓慢控制，这么高的训练质量，这腿想不粗都难。让我羡慕的根本就不止这两条大腿，而是最高配置，老婆全身心投入辅助。第二个动作还是锻炼腘绳，器械的单腿腿弯举。卡特这贤惠的老婆啊，据说上学的时候就开始处对象了。卡特的很多训练视频中都有他的身影，都是在那里默默无闻的辅助，也没见怎么说话。一直到卡特健美生涯的后期，两个人不知道为什么分开了，感觉比较可惜呀。哎，不是，谁说他老婆是扎克伯格来着？完了，越看越像，一眼万年。第三个动作，罗马尼亚硬拉，依然是包括臀和腘绳的训练。注意动作幅度是直接顶满了，杠铃的下放点几乎要到脚背，而且全程缓慢控制，训练质量确实高。99年的卡特虽然肌肉维度不大，但是能把肌肉质感做到这么坚硬，天赋确实不是盖的。3个高质量动作练完腘绳之后，要我的话已经开始洗澡了，但卡特股四还没练呢，出了名的大容量，倒蹬也叫腿举。看着腿部拉丝的状态，应该是马上要登台了。99年也是卡特第一次登上奥赛，看着的确很强，但是只获得了第15名，可见当时众神时代的竞争有多激烈。我的天，卡特这腿部肌肉是真的硬啊！如果能长到我的腿上，让我当亿万富翁我都愿意。第5个动作，坐姿器械的腿屈伸。卡特这训练容量从年轻到老都是这么夸张。俗话说得好，这两条股四长到卡特身上是真的很倒霉。最后一个动作，扛着杠铃做原地的箭步蹲。卡特看来还是比较怕晒黑的，隔壁罗尼这个动作直接出户外干，大中午的。股四看起来已经是完全充血了，肿了一圈。训练结束后，贴心的老婆还帮忙拉伸，我实名羡慕。你看这笑得多开心，一看就很舒服。练完之后居然还能做有氧，6个动作还没把腿整力竭，一看就是划水了。拜拜。